不要借钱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哎，我先走了。给钱，给钱。收着。等等等等，又收账？先收着嘛。你整整半年都没给钱我了，你还收账？下次一起借，明天，明天一定结。还不？那个，给钱必须给的。收账啊？还收账？你看你账上全都是你的名单。如果不是提议所在，我那个明天，明天就给。又明天，明天再明天啦、啊。那个，明天，明天一定改，不是明天就是后天。我跟你说，不要再食言了啊！我太难了。哎呀，回来。那个，我再拿一瓶可乐。还拿一瓶啊？你真的是把自己不当外人吗、啊？那个当什么外人，我跟你都认识这么久了，也算是青梅竹马啊。我看我跟你是青梅路窄吧。什么路窄？我们的路啊可宽了、啊、宽个屁呀、啊、宽。你看去年到现在这些全都是你的名字密密麻麻、啊、将近给我收了8000块钱了，每天吃八千块啊，这么多啊。哎呀，吃了就不认账了。这个不行了，今天无论如何你都给钱了。我没有钱。没钱是吗？没钱你就在这里扣着你。扣着我啊，我嫁给你得了。不要开这种玩笑吗？你现在这欠那么多数，跟你说啊，没嫁给我之前你都欠那么多数了，你要是嫁给我之后，不是把我攒够也给吃垮了吗？我不吃，我保证不吃。我嫁给你之后，我天天帮你守这个小卖部，我决定不吃。我跟你说啊，我这个小卖部不欢迎你，你给我出了这个大门之后呢，永远不要回来，这钱我也不要你赚了，赚赚赚赚赚，这再也不要你钱了，滚！那个，我不长，我要在这里啊，给我滚出去！